电动车宣传这么厉害，有几个缺点，你敢说吗？这就是现在的普通大众对新能源车脱口而出的质疑。拿充电不方便说事，拿电池不安全说事，拿更换电池说事，拿冬天低温说事，总之都会找到一个流量话题的入口。电池不安全的问题，比亚迪刀片电池推出以后，这个问题就不存在了。电池的寿命问题，前几天我也说过，刀片电池3000次的循环，120万公里，你先跑到足里程再来说。低温续航降低的问题，我就很纳闷，你怎么不操心你的燃油车冬天油耗飙升，续航暴降？要是你也解决了这个问题，你可以去申报你打破了能量守恒定律。充电不方便的问题呢，昨天我已经把农村充电的问题详细的讲了一遍。有人调侃说充电安全问题，下雨怎么办？农村充电网络线路老旧，承受不住怎么办？我今天再给大家详解一遍。先来给大家解释一下下雨天充电安不安全。农村充电一般都是使用交流慢充电。比亚迪的车型呢有2种交流充电方式，一个呢是40千瓦的交流快充，这类车呢主要是比亚迪的出租车上选配，还有就是腾势的车型也有选装40千瓦的交流快充。另外一种呢就是交流慢充，最大7000瓦的充电功率，一般呢在农村呢我们用到的最大的也就是7000瓦。混动车一般标配3.3千瓦，纯电动车标配7000瓦。举个例子，我的汉 EV 充电连接的装置是严格按照国标生产的，充电装置的防水级别达到了 IPX6 的标准，大家可以自行查一下。也就是说，你直接用水管怼上去喷，装置是正常运行的。除了正常运行之外，还对温度、湿度、喷水的时间、水流量等等的参数做出了一系列严格的要求。充电安全方面没有问题。洗车啊，朋友们，洗车了，先冲一道啊！这里的水压比较不错啊，随便洗。然后呢，现在我们正在充电啊，大家朋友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充电是没有问题的，随便洗。很多朋友会问我，思聪，这个车洗车怎么整？能不能用？洗车的时候能不能充电？然后下雨洗车的时候怎么弄？车子会不会漏电？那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大家，这个没问题的啊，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随便充，我们故意这个往这里面走一下啊，没有问题的啊。先充一下。上一个视频呢，我给大家拍了说农村啊充电很方便，可能有一些人就会反驳我说，农村的电线电路比较老化，或者反正就各种说农村的电路不适合用大功率的用电设备。那我给大家实际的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像我这种随便停车的地方呢是很多的，很多农村都直接可以开到家里面去啊。如果是从用电来讲，这2年我们国家对这个电网改造的力度是特别大的啊，大家可以看，所有的电网改造以后的这种电线都是新的啊，入户线如果是同心线最低都是6平方啊，入户线如果是铝芯线的话，最低的入户的线是10个平方的，全部都是这些新改造好的。然后另外啊，你看这是我的老岳父家啊，然后我这边你看电线我自己排的，这里排了一个，单独拉了一根线，然后一直排到那边去，那边的情况啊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啊，你看我这里预留了一些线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线就是从那边拉过来的。这个线呢是干嘛用的？就是给纯电动车，如果我要装一个7000瓦的固定桩，纯电动车用完全没有问题。这个的线是排了好像是排了20平方的，是铝芯线啊，农村一般都是铝芯线。大家觉得这个线有没有问题？我认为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啊。然后从这个出
进线和出线就能看得到，是非常规范的，没有什么私搭乱拉的，到处接这种线是没有的啊，非常看得清楚，这边进这边出，看到没有？再给大家看一下其他的店啊，其他家都是电网改造的，我认为呢都没有问题。你看，我们来到这家啊，来看一下。你看啊，改造过后的电网都是进和出都是非常清晰，电线全是新的，都没有问题的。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